叫一个地道。欢迎回到家母小厨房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挑战一个乍一看高难度的传统大菜——佛跳墙。在美国呢，有些食材不太好取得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就地取材，可以在30分钟之内就完成，味道一点都不打折扣。对。即使人在海外，我们也可以轻松的给年夜饭加上一道压轴大菜。其实做佛跳墙呢，最复杂最麻烦的是它这个汤底，并不是说我们用昂贵的食材去熬一锅好汤，而是我们要先熬一锅好汤，然后再拿这锅好汤去做昂贵的食材。这个传统的汤底呢，我们需要准备8种食材，就是土鸡、番鸭、猪皮、猪肉、猪蹄、龙骨，还有鸡爪，还有鱼，而且还要熬制10几个小时才能完成。这些食材其实在美国是很难凑齐的，就算你凑齐了，完成也是非常麻烦的。美国超市里呢有卖各种各样的高汤的，用于我们做的这个汤底的就是这种 chicken bone broth， 有肉有骨头，炖了将近10几个小时，甚至有的是将近1天的，它已经把这个汤里面的胶质都已经炖出来了，所以它跟我们传统用的这个鸡炖出来的汤是完全一样的。那你看它现在分2种，一种是正常的，还有一种是这种减盐的，这2种哪种都可以。那我们今天就选这个减盐的。牛的也是这种有骨头有肉炖出来的这种汤，所以我们今天就选用一个鸡的，选用一个牛的。这个汤呢，我们在专门卖这个 soup 的地方就能买到。传统的汤里面呢，它还有鱼，没关系，我们可以买这种 seafood stock， 然后它呢就是用海鲜炖的汤，把它放进去呢，就马上海鲜味就出来了。超市里还有卖这种 fish stock， 这种呢就是更正宗的了，它就是用鱼炖的鱼汤，所以跟我们传统炖的那个鱼汤是一模一样的，所以我们放它就完全可以。那这个我们在哪儿取得呢？一般在沃尔玛超市里卖肉呀、卖海鲜的这个地方它就有卖的。还有一派呢是喜欢用金汤来做这个汤底，那么这个金汤就来自于南瓜，他们是把南瓜蒸熟了捣成泥，然后倒入汤中，我们就不用这么费劲了，我们在超市里非常容易的就能取得这种100%的这种南瓜泥，因为他们平时喜欢拿这个做个南瓜派啊，煮个南瓜汤啊，所以在超市里是非常容易取得这种，所以我们可以直接的把它倒入汤中，非常的省事儿。你别怕，这个很简单的。这个也可以让小朋友做，也可以让大人做。我们开始做吧。好，我们倒入鸡汤。哇，这个看着就好浓啊！这已经是金汤了，对吗？行了，万一没了呢？怎么会？还要再买。牛汤让老麦来倒。这牛的颜色更夸张。对，这个颜色更。这个牛的我们可以少倒一点，倒大概是鸡的1/2就行了。OK。好鲜啊！就这颜色。这鲜没了。太假了。我们在超市里可以买这种 ham base， 这个东西其实你可以理解为猪肉汤的浓缩版，所以我们加一汤匙。之前我们推荐过 chicken base， 还有 vegetable base， 太香了。搁进去。鱼汤的这个品质是非常的干净、非常的美的，透亮了。对，我们往里放上2汤匙就可以了，让它有一点鱼味儿。过年了嘛，年年有余。讨一个吉利。100%南瓜泥，纯的。然后我们放上大概3、4汤匙，我觉得就可以了。因为一会儿我们要加热，一加热这些就都融化了。把火拧开，我们这锅汤已经开了，现在满屋子都是特别香的味儿。汤上有一点浮沫，我先把它撇掉，不撇也完全没问题哈。大概率是这个南瓜泥造成的。追求那种金黄的颜色呢，你就只放鸡汤就行了，没有必要放这个牛汤。其实我们现在这个汤已经完全，我觉得已经符合标准了。但是如果您觉得里边没有放什么鸡脚啊、什么猪蹄啊，这个胶质不够，没关系，我们可以再放点吉利丁片儿。泡好了的这个已经是这个吉利丁片儿，它就是100%用
牛骨熬出来的，所谓的水溶性蛋白质，也就是所谓的胶原蛋白。所以相当于我们往里放了点肉皮冻。是的，你完全可以这么理解。好，我们这锅金汤就彻底完成了。下面我们就来聊一聊往汤里放的这些食材都应该是哪些。嚯，这看出是过年了。这个海参呢，是我在超市里买的这种冷冻的，就不需要泡发了。当然你要用泡发的也完全没问题，我是为了省事儿。这个鲍鱼呢，是我买的这种鲍鱼罐头，鲍鱼可以直接吃，然后这个汤汁儿你也别浪费，直接倒汤里面也能提鲜。这干贝哪个超市里都有，我们就不细说了。这个花菇一会儿我们要和这个干贝提前用热水处理一下。这个笋只要是在美国的亚洲超市你都能找着，买那种袋儿装的也没问题。我这个笋是那种散装的，对，散装的。鹌鹑蛋呢，基本上我们买到的都是生的，我们回来用水煮一下就可以了。当然讲究的呢，还可以用油这么炸一下。这个螺肉是大的海螺肉啊，你看这个肉质是非常好的，买得着你就放，买不着不放也没关系，这些都是可选项。这就是我在超市里买的这个虾，我用它来取代花椒。好，我们下面处理一下这个花菇和干贝，你直接把它倒入一个微波炉专用的容器里，干贝也搁进去，盖上盖儿，微波炉煨5分钟就行了。我们现在来处理一下海螺和笋。这个海螺呢，我们从超市里买回来就非常干净了，然后我们简单的给它再搓洗一下，把沙子去干净就 OK 了。现在我把它弄成一个薄片儿，这个一切下去，我感觉到这个东西非常的嫩。哇，这个笋呢，我们切成块儿就行。这个刀感可能跟切螺肉一样，都是那种肉肉乎乎的那种感觉。汤呢就煮开了，我们下面就放食材，笋放进去，螺肉也放进来，然后把我刚才泡发好的干贝还有白花菇放进来，鲍鱼。鹌鹑蛋，对，倒进去喽。海参，哇塞，我们简简单单吃点黄瓜。行，现在水已经开了，我们把它拧成小火，让它咕嘟着，把盖儿盖上。啊，我们今天呢，因为是家庭快捷版，所以我炖30分钟就 OK 了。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做的整个这个佛跳墙的感觉，非常像是煮一个麻辣烫，整个的操作过程是非常的简单的，而且出来的效果一会儿我们看看就知道了。25分钟过去了，你看这个胶质感已经熬出来了，妥妥的，绝对的。我跟你说，下面我们把虾放进去，小火再熬5分钟就可以了。时间已经到了，哇塞，觉得我可以装盘了。酷，那叫一个地道。我们今天简简单单吃一个葡萄墙。葡萄墙，葡萄墙本来的名字叫不授权，不授权，所以这个菜呢也有一个比较吉祥的寓意，祝大家全家幸福安康。来吧。哇，这个鲍鱼的口感特别的弹，然后因为它是罐头，所以里边本身它那个味道已经煨得非常足了。我再试一下这个海螺。我一开始以为这个海螺会比较难嚼，结果没想到非常容易的咬，而且其实已经入味了。别看就炖了30分钟。鹌鹑蛋，鹌鹑蛋，是鹌鹑蛋的这个蛋黄已经完全进入这个汤汁了。蛋黄本身的质感，然后又有那个海鲜，就这一锅汤的那个鲜味儿，无敌了。谢谢。哇，在嘴里弹。所有的食材到了这一锅汤里边，它变得非常的和谐。但是你单吃每一个食材的时候呢，它又非常具有每一个食材的特点特性。一开始你会以为这道菜就是各种的食材神仙打架，后来发现是神仙开会。
就像过年的时候一样，就是大家都聚在一起，就特别开心的那种感觉。你又超级推荐给每一个在海外生活的小伙伴，你们过年的时候如果能端上这么一锅，你看上去非常高级，但其实非常接地气的佛跳墙，我觉得真的是一个完美的新年。新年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！发现米是非常快乐，拜拜。我是高级的火牛。高级的火牛。过年了是吗？高级的火牛，你来吧你。